嗯。学一张。你们专门做那个？哇！老太太的国脚。那边把它拍到这。我开始的时候已经知道。下雨的话，下雪的话，这个也快塌了，你看，这个也快塌了，已经弯了这个柱子。对，这个柱子已经弯了，顶不住了。哎，这小哥还是当地人厉害啊，找路找的，太牛逼了。